最近网剧、电视剧被各家小鲜肉强势霸屏，除了一个个有颜任性、演技上线之外，网友宝宝们发现这些小表妹们边演戏还边卖萌。先看无敌小绵羊张艺兴，在最近热播剧《老九门》中，那真是超有气质。不过最近流出了一段花絮，那也是被小骄傲萌出了一手的汗。你敢配音，把嘴堵住！哎呦喂，我小绵羊能不能不要这么入戏啊喂？这无实物表演的丢飞镖，嘴里还嘟囔着咻咻咻，简直是秒变张3岁。而另外一位卖萌无底线的就是我们的陈学冬宝宝。这个宝宝在最近湖南卫视热播剧《解密》中饰演一个大智若愚，外表有点傻乎乎，但实际是一个天才少年。而这段吃饭无休止、魔性吧唧嘴儿的桥段，真是看得宝宝根本停不下来。为什么？你不是有筷子吗？陈3岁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如此可爱，简直是呆萌演技大爆发。芒果当新闻，帅不是错，可出来卖萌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报道。